花莲市民代表会市政总质询最后一天，是由市民代表许愿神针对了花莲市遇到豪雨来临时排水沟不通，经常会发生淹水情形，请市公所要加以改善。另外，市民代表杨哲峰呢，则是针对了民生社区旧宪兵队旁的大樟树，他说移除或不移除他没有意见，不过他很关心的是安全的问题，请市公所一定要多加注意。花莲市民代表会第21届第6次定期大会25号最后一天，则是由市民代表许愿神提出质询，并且针对近期花莲市遭受到豪雨侵害，造成排水沟阻塞这一段哦，从这种新生桥下来这一段，非常非常的那个，这个草也是很漂亮，那个鱼也是很多，还有水鸭，还有野生动物。希望明年有一个设计图出来，或者是怎么样哈，设计好好的设计。我们用试验的方式也不错了哈。往地下室挖几个洞，挖10公尺才有那个10公尺上面可以做一个水可以进不能出。以前那个潮州地区旱灾的时候，夏天旱灾，那水自然喷出来。施工所表示，对淹水问题则是会向花莲市政府反映，来做整体规划。新建队也会做定期的清沟的工作，来保障排水沟能够不再阻塞。紧接着就是市民代表杨哲峰，并且针对民生社区旧宪兵队旁的大樟树，杨哲峰表示他对移除大树或是不移除他都没有意见，而他最重视的是行人的安全上的问题，也请施工所多加注意。也有跟数位议员一起过去会勘过，那我们在之前开过数次的会勘，现场会勘，以及区县政府开的数委会，也有了解到，就是说我们现在那边树有越来越倾斜的状况，并且中间中心有严重的腐烂，还有树根有隆起的状况。那我们这一次的开会，本席这边也有接到那个公文的那个结果哈，那也是不建议说之后还有继续让车辆通行的状况。那本席这边想要说的是，我不会去要求说一定要移走或者说留下来。本席这边最主要最重点的就是要求安全问题。安全问题绝对是最核心最重要的，当然保留下来，如果它是安全的，当然是非常同意，并且有后续的发展会更多元。施工所表示，民生社区旧宪兵旁的大樟树则是会进行审慎评估，同时也会以行人的安全为主要的工作来处理。记者周文义，华社报道。